国际社会对美国的生物军事活动早就有严重关切。美国在其境内的德特里克堡基地，在境外的336个生物实验室到底干了什么，是否符合禁止生物武器公约的规定，国际社会对此一无所知。这不是一两句话就能应付过去的，把国际社会的关切说成是虚假信息，更不是一种负责任的态度。更令人困惑的是，如果美国确实遵守了禁止生物武器公约，为什么20年来美国独家反对建立多边核查机制？美方既然提到了禁止化学武器公约，那么为什么不顺便告诉全世界，美国是迄今唯一一个仍然拥有化学武器的国家？国际社会一再要求美国尽快完成库存化学武器的销毁工作，但令人遗憾和关切的是，美国库存化学武器销毁工作已经2次逾期。中方一贯坚决反对任何国家在任何情况下研发、拥有或使用生物武器和化学武器。当前形势下，我们呼吁有关各方从乌克兰和周边地区乃至全世界人民的健康和安全出发，确保相关实验室的安全。我们也再次敦促美国切实履行国际义务，对其境内外生物军事活动作出全面澄清，并接受多边核查，同时尽快完成其库存化学武器的销毁工作。